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一恒，欢迎收看我刘一恒专门介绍不动产频道。我主要目前是介绍中部地区的不动产为主哈。而且我是中部地区的不动产物件数最多的频道。欢迎看我的频道的时候，影片的时候，可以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每天都会拍摄上架的物件。那我现在来到台中市石冈区啊，这是丰势路梅子。在这边是属于梅子啊，应该是盛产梅子吧，所以才叫做梅子。这边还有一个以前那个就以前有火车的时候，那时候叫这边有一个梅子站。梅子站就是丰原到石冈，丰原到东势啦，这一段铁路线齁，这边有一个梅子车站。那我们就是在这个征讨就是在这个村落里面哈，那这个路没有很大哈，但是车子可以过，车子还是可以过哈，大概四米巷吧，大概是四米巷，然后它这是一间全新整理，有21平地坪的透天，926万，那以前哈，它这边哈没有这个墙，那他想要做漂亮一点，就把这个外墙做出来了，所以呢就变成不能停车，一般的车子。它面宽多宽？面宽大概是四米半左右啦，大约是四米半左右，三四，对，差不多四米半。那不能停大车啦，除非你把这个铁卷门，还有这个墙哈敲掉，你车子才能停进去，大台一点的车。那如果是小车，要很小的车，多小呢？那种 smart 哦，坐两个人的那一种，很勉强还可以停在门口，这个拿掉，不要用铁卷门，那个很小的迷你车。是可以停的。好，那我们进来看一下，它这个地坪21平，里面就是客厅的空间，这个钢琴应该是没有送啦，钢琴应该没有送，好，那这个有全新整理啦，所以里面都很干净，好，我们这个卫浴啊。这个卫浴，还蛮大的，蛮大的，就是没有开窗，里面还蛮深的，洗澡什么的都 OK。水压呢？水压最好，看一下哦。水压很够，水压都蛮够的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厨房，厨房很干净哦，全新整理了，这都有使用痕迹啊，这还是有使用痕迹哦，这边哦。都有使用过的，但是清的很干净， OK， 那这个是烘碗机在这里，然后我们看它的后院，它有一个小小的后院，这里啊，这边可以洗衣服、晒衣服，忘记开飞航，好，没关系，我赶快讲一讲，它是它没有天然气啊，都是用瓦斯桶，它是热水器，OK。那我们去楼上看看，屋主交代要抽鞋子，他没有孝心房，因为地坪才21平，好，这二楼还蛮漂亮的哦，他这边整个都是二楼后面全部都是木质地板，都是木质地板，真见到满，但是跟后面对接，跟后面对接，这是后面的那个屋顶，所以还好，后面的是那个是平房，所以我们的二楼后面的采光非常好，不用开灯，就是那么亮。那还有一个缺点就是
一波细甲啊，斜的，斜的。我们刚才看楼下厨房，应该有人看得出来哈，它是梯形。对，它是梯形哎。斜的啊，斜的，斜的啊，平行四边形。好，我来看前面啊，它的卫浴干湿分离啊，很干净，真清理的很干净啊，干湿分离。然后我们看前面这个主卧室，哦，对啊，这个这边有一个热水器啊，这个是二楼的，这个电热水器，哦，哇，这个还有贵妃椅啊，哇，这个贵妃椅，啊啊，这样子看电视还蛮爽的，这房间蛮大的，对，窗户很大啊。它对面就是因为它的路不大，对，对面都看得一清二楚。哦，这看起来是三四十年的旧的透天了。哦，然后那个分离式冷气哈，它已经关掉了。这个线路哈，它可能以前有整理过，这个看起来还蛮新的。线路看起来蛮新的。之前有整理过。我以为那一格是放电视的。不，这个是冷气。哦，电视不会放那么高啊，电视一定是放在这里，这边以前电视的线，这样子，可以壁挂。好，去三楼，三楼应该是真线。我们看后面好了，好，后面哈，这边有一个合适啊，就是斜，它有点斜哦，好，然后后面这边还有一个阳台，工作阳台啊，这边也可以洗衣服、晒衣服，好，冷气主机也放在这。看中间的房间，啊，这个应该是衣帽间呐，整层的，不，整间的都是衣帽间，啊，这前面的房间，啊，这前面的房间哦，就可以当那个神明厅，啊，可以当神明厅，啊，隔壁，啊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这个屋顶啊，都是铁皮屋顶，都是铁皮屋顶。好，这个屋顶都是铁皮屋，这都是真件啊。这边可以当神明厅啊，这里可以当神明厅。这窗户就是旧的，旧的窗户。好，可以看到对面，926万哈。如果你觉得嫌贵，我们也有全新的1600多万。全新的1600。这边还有镜子。啊？镜子。对，整片的镜子。等一下。这应该都是真件，都是木板的啊，都是木板的啊，都是木板啊。然后它应该底下有一个水泥砖墙啊的那个女儿墙啊，但是它全部用木板包起来的。啊，就是木板隔间。都是木板，好，我们下去。它这边有做采光啊，楼梯间的。你看上面，啊，就是采光了，还有通风。哦，那通风的。那个什么，那个纱网，嗯，纱窗。我刚有开灯嘛，楼上没有，没有，楼上有，采光很好。对。好，我们下去吧。那这里真的是
没有车位哦，900多万在石冈哦，可能比较没那么好卖啦，需要卖一阵子，926万。但是因为这里是石冈，所以周遭不难停车啦，它是不难停车的，周遭不难停。我去关一下哦，稍等。整个关起来，就会像这样哦。像我来之前，他把这个铁卷门拉下来，我以为车子可以停进去，结果铁卷门一打开，发觉哇，没办法停车，这个就不好卖了，不能停车，不好卖。好，我们去周围看一下，这里是丰思路旁边。下雨了。好，这边有一间工厂，出来就是一间工厂。那左转进去哈，就是那个梅子车站。那现在是什么呢？它因为现在没有火车了，现在就是东风自行车绿廊啊。从这条巷子进去，就是东风自行车绿廊啊，骑脚踏车的。那这边走出去就是丰思路了，这边出去就是丰思路。来去农村住一晚，这是民宿哎，这间是民宿。这边路边啊，有些地方是可以找一下位置停，但是路不大条，应该不好找。要好找一点，就要往那个丰思路那边路边会比较好找，因为丰思路很大条。那我们实际走一下，看要走多久。这个哈、有透天，又有一块空地啊、这种的乡下地方最多人喜欢的啊、可是呢，不便宜啊、不便宜。你觉得这里能停吗？这里可能可以停哦、这里可能可以停，不过这边都是私人地啊、这都是私人地啊、所以有一天他如果要收回去，什么时候会收回去不晓得。不过已经几十年放在这，没有做什么用途。所以应该是可以停的、但是只有几个车位而已啊，晚上大家回来有没有位置停都不一定了、但是比较保险的还是在丰思路路边的、这一块也可以啊、这块也可以停、这边也可以停。像这样有房子又有空地的、像这个我就会比较，如果要卖便宜就会比较好卖，可是通常都不便宜啊。如果它是建地啊，一坪20万，50，这不止50坪了，这可能100坪，加2000多万了。好，这边就是丰思路哦。那你要路边停车，就是要找丰思路路边。那边、这边是往中市、这边是往丰原、这边是往丰原。好，我来桥下，我下雨。对面有一个五金超市，对面有一个五金超市。那这个山上是什么？山上是石冈国中，石冈国中在山上。你
石冈国中没有在路边，它在山上。那这边往前过去是土牛国小，啊，那石冈国小在哪里？没有在山上，石冈国小在石冈的市区，啊，在我儿子的母校，啊，然后就在那个市区，就在那个那边算对了，对了，就石冈街上了。那边有菜市场，如果要去菜市场，要往石冈街上走。啊，那边也会经过那个青年木桥，啊，大概两公里吧，啊，大概要两公里。石冈很长，石冈很长，大概两公里左右。好，那926万，如果你没有车，你没有车，骑摩托车，上下班的这个很适合，但是通常大家住石冈都会有车啦，那停车，也不是说很难停哦，就是停在丰市路边，或是刚刚那个两块空地，有位置还是可以停的，只要走还要走一下，是它的缺点，那如果你想要买更好一点的，后天它在石冈，你势必要花1500以上，1500以上，说真的就是价差就会比较大啦，那也所以这一间还是要看人嘛，因为车位的关系。那如果有喜欢，好，赶快打电话给我，我的频道底下都有我的电话号码，那如果这间你不喜欢，没关系，可以搜寻我的频道，看看有没有其他你喜欢的物件，我的物件数是最多的啦，东部地区第一，那值得你订阅啊，来看看。那如果懒得搜寻也没关系，还是要继续订阅下去，因为我每天都会拍摄上架很多物件啊，我们的物件数最多，你不用出门，我们就带你看遍东部地区最多的不动产、房地产、土地、房子，给你最多的选择跟比较，不怕你买错，也不怕你买后悔。我们全部的拍摄都是一镜到底，一刀未剪，没有剪辑，没有广角，没有美化，你只要在家里轻轻松松的滑手机、滑平板，看一个 TV 的 YouTube 频道，就可以清楚明了知道这个是不是你要的房子了。好，那希望你会找我服务，希望你有下定决心要买房子，绝对挺你到底，希望你会满意我的服务。好，拜拜。